来啦，来，把衣服穿上。哎，让你跑。哎呀，这咋穿的这玩意儿？咋还和人似的？前半片开门的呢。哎，小马甲，咱这属于，这穿个衣服老费劲了。你看，没有，咱穿衣服可听话了。让你往出跑。哎，你看穿衣服老实，这家伙一走好几个小时看不着影子，这死冷寒天的。哎呀，还带个小围脖呢，暖和。走吧，开门。走吧，过来。走喽。哎，哎呀，哎呀呀呀，自己一下跟出来了，咋的呀？穿衣服不乱跑，哎，摸摸，这眼眶这样子黑，肯定是到哪家蹭的，这家伙摸不着毛了呀。哎，溜溜的，嗯，溜达溜达，要摸摸呀，你得适应，要不冷。哎，走，喵喵，走啊。这要是平时出来，整下就没影子了。这两天他心里有事儿。看看这院儿化了，这个难受巴拉的。哎哎哎，就这样，还要走去呢？我告诉你，碰着别的小动物欺负你，你可回不来了哦。我这撅屁股走啊，走到都顺拐了还走。哎，那小尾巴翘着的，上哪儿啊？上锅后面去了。我一穿这衣服就送你。喵喵，来呀！这个东西抢是抢不来了，搁斧子剁，把小兵处理掉了，别划拽了。就这样似的，还往出野呢。咱不走了，今天。喵喵来了，回来了。不走了，对，回来回来。走喽，回家了，回家给点好吃的。走，回来，走了，进屋进屋进屋，走了走了，哎，冷，哎呀，哎呀，收拾差不多了，这玩意儿。你就说他穿个衣服就不会走道了，你必须得适应。主要是我不管他怎么能跑了，一天都不带回来的，完你还得给他留门。这天太冷，咱今天早上啊做点面条，咱这是鲜玉米面条，鲜的。咱们这个不是真空包装，很多朋友反映，哎，翠花咋这个漏真空了呢？它根本就不是真空包装的，咱这个是没有任何的添加剂、防腐剂的，但是是用食用酒精进行了防腐。打开这个包装袋吧，会闻到一股酒精的味道，它打开之后通过空气的流通啊，或者水泡水煮就没有了啊。这面条咱们用温水给它泡个10分钟8分钟的，如果你着急了，你说你不泡也可以，把这面条搓一搓。咱这面条做汤面、炒面、炸酱面、打卤面都可以，我今天就做打卤面。这打卤子咱也得做点肉的啊。哎，这瘦肉咱给它切一切啊！这家伙，你看看那眼神了吗？看眼神了吗？看眼神了吗？来一块，嗯。穿着衣服也得跳下来。过点肉。
面条有没有胶，首先说肯定是没有任何添加的，然后玉米自身是可以做玉米淀粉的，所以是根本不需要搅的。咱这玉米面条啊，筋道耐煮啊，嗯，好喝啊。吃完刷碗。